早安、午安、晚安，大家安安，我是布布。今天我们要来介绍一个超级好用的 APP 哦。有时候啊，应该说像是在准备报告的时候，或者是写功课的时候，会不会不小心做着做着就跑去滑手机了呢？这时候啊，就可以用我推荐的这个 APP 哦。这个 APP 叫做 Forest。那首先我们可以到 Google Play 商店去下载。你可以在搜寻的地方输入种树2个字，就会搜寻到 Forest 专注森林。虽然说它是全名啦，不过你搜寻种树2个字就可以找到了，很方便哦。那它还有其他的种树的 App， 不过我个人比较喜欢这一个。下载好了之后呢，打开 APP， 就会看到一棵大树，它的预设时间会是60分钟。那根据你设定的时间，这一棵树会越长越大，像120分钟，它就长成一棵圣诞树了。那时间越少的话，它树也会越来越小棵，到最后的10分钟，一棵灌木丛。当你选择了时间之后呢，你就可以开始倒数计时了。像我们选择了10分钟，它就会开始倒数10分钟。它会提醒你不要再滑手机咯。那我们来试试看，如果说你在这10分钟内就去动手机了，那你的树就会枯萎。好，那我们再来一次，这10分钟我们通通不要去动它。那10分钟过后呢，你就会得到一棵健康的树，而且还会有金币哦，3块钱。我们之后再来讲解这个金币可以干嘛。在森林啊，你还可以去看看你的时间历程，就是你种的哪些树，你有种成功，你有没有种成功，还是枯萎了。像我种了很多树哦，虽然有些树还是枯萎了啦。而且啊，你还可以看到你种了好多树呢。如果你每一次都超认真的在种树，你可以种出一片森林哦。那我们来讲解刚刚得到的金币可以干嘛呢？当然，你可以用那些金币去买树。背景音乐就是你在种植小树的时候，可以按右上方的耳机按钮，就可以听到它的音乐咯。我们先来介绍一下大树，它可以有各式各样的树。你看柠檬树、3兄弟，这个柠檬树3兄弟，还有章鱼、樱花、椰子树，哦，居然还有咪的造型耶！还有中国的松，连稻草人都有，仙人掌、银杏、紫藤、竹子。哦，糖果树好像不错耶，还有香蕉。苹果树好普通哦，星空、咕咕钟，这个也蛮可爱的。月亮，好适合蓝月亮哦。那它还有一些比较小的灌木，蘑菇啊，这让我想到1级蘑菇、3级蘑菇，还有玫瑰、大王花、康乃馨等等。那最后呢，你也可以去选择要背景音乐。除了那些功能呢，像它还有其他的标签、好友，还可以看自己的成就。排行榜的话呢，你必须要先绑定登录账号。可是呢，如果你要登录账号的话，你就必须要购买这个 APP。目前我是使用免费版的，它有一个专业版，它有一个云端森林，但是必须先登入 Forest 的账号。因为我没有购买专业版，所以就没有账号可以登入了。解锁专业版是需要付钱的哦，但你也可以像我一样，就是用免费版就好了。以上就是这个 APP 的介绍，非常的好用哦。如果你想要专心的做某一件事，逼自己绝对不能去碰手机，那这个 APP 就是最适合你的咯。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，我们下部影片见咯，拜拜。